苏东坡被贬惠州之后，他的侍妾叫王昭云，曾经在深秋来临落幕萧萧时吟唱了苏东坡的这首《蝶恋花·春景》：花褪残红青杏小，燕子飞时绿水人家绕，枝上柳绵吹又少，天涯何处无芳草，墙里秋千墙外道，墙外行人墙里佳人笑，笑见不闻声渐巧，多情却被无情恼。当唱到枝上柳绵吹又少，天涯何处无芳草时，王昭云哽咽地唱不下去了。王昭云12岁就到了苏东坡的家中做了侍女，她擅长歌舞，对苏东坡崇拜有加，妥妥的挚爱粉，一生的红颜知己。苏东坡曾有一首总结人生的诗：心似已灰之木，身如不系之舟，问汝平生功业，黄州、惠州、儋州。在苏东坡人生失意的重要节点黄州、惠州的贬谪生涯中，王昭云不离不弃，始终相伴。被贬惠州时，苏东坡已人到晚年，遥望故乡如隔天涯，这样的境遇和随风飘飞的柳絮又是何其的相似，难怪王昭云唱到此句会泪满衣襟。苏东坡心疼昭云，就打趣地说：我正在悲秋，你又开始伤春了。墙里秋千墙外道，墙外行人墙里佳人笑，这句写得轻轻巧巧，像孩子们的童谣。墙里有人在荡秋千，墙外有条小道，墙外的小道上走着行人，墙里飘来了佳人清脆的欢笑。但是这一句和后面的笑见不闻声渐巧，多情却被无情恼，却是苏东坡精心运笔之处。他只写了秋千和佳人的笑声，其他一概不说，让行人还有我们去猜去想，墙里是青春的欢笑，墙外的行人又是怎样的神态，又是怎样的一个心境呢？这又是一处留白。正是这样的留白令后世读者浮想联翩，有说是写单相思的爱情，行人的友情遭遇了家人的无情，心中无可奈何，所以十分烦恼。也有人认为墙外这位行人何尝不是苏东坡本人呢？苏东坡惯于在作品中透过字面表达更为深刻的寓意，多情和无情表达的是人生的哲理，比如心怀故乡却遭遇了远走天涯，胸怀抱负却遭遇了青春不在，一腔报国情遭遇的是皇帝的无情贬谪，这是他对自己充满矛盾的一生的探索。苏东坡自从离京外放之后，先杭州后密州，继而徐州、湖州，因为乌台诗案差点丢了性命，被贬到了黄州，之后也曾被召回京城重新启用，但是不久又出京为官，辗转杭州、颍州、扬州、定州，晚年更是被贬到了十分偏远的惠州和儋州，一次比一次贬得远，一次比一次遭受的打击大。由此看来，我们就不难理解他这位红颜知己何以在吟唱这首词时泪沾衣襟了。只可叹王昭云在惠州身染疾病不治身亡，苏东坡哀伤不已，从此以后他不忍，也再没有听过这首《蝶恋花》。